或加或冤，今日上山敬奉，求见三水神医。家父命悬一线，已活不过7日，祈求神医出山救治，哪怕赠一颗保心丸。霍家愿以全族100年敬奉换三水神医出山。二爷，我是不是眼花了？这么大的风，东西却没摔坏。回去吧，往后三水神医不看诊。二爷，这声音好像是从我大脑里传出来的。三水神医到底是什么人？三水神医绝非凡人，看来今日强求不得。回吧。妈，我的亲生父母找到我了，我会听您的话，以后再也不露锋芒。我会跟他们回去，做个普普通通的女孩，考个好大学，乖乖嫁人，平安快乐地过完这一生。小姐到家了，老夫人和夫人他们已经在等你了。乡下养出来的就是小家子气。怎么回事？我怎么自己瘫在了地上？门口的那幅松鹤叶年图价值上亿，任谁来了都得多看2眼。他这么小的年纪，从乡下来，却连一眼都不看，更没有东张西望的感叹。这定力倒是出乎意料。外面长大的，就算见了好东西也不识货。我不求他回来给我长脸，只要不给我惹事丢人，就谢天谢地了。这就是找回来的小丫头。孙女江雨兰见过爷爷奶奶、父亲母亲。我的乖孙女，快过来给奶奶看看。当初你刚出生，就不知道被哪个杀千刀的偷走了，现在能找回来，真是太好了。我们顾家的儿孙齐了。确实是喜事。雨兰啊，你大哥要管理公司，二哥部队上有任务，三哥今天有个画展，所以都没有时间在家等你。不过他们也很高兴你能被找回来。这是你姐姐顾暖，虽然是养女，但这些年她陪伴我们，和亲生的是一样的。你们要好好相处。雨兰妹妹，你在江城那种小地方肯定吃了不少苦，回来家里要是有不适应、不习惯、不懂的，一定要和姐姐说，姐姐会照顾你的。明里说着照顾，暗里实则讽刺提醒长辈我是乡下来的，埋下打压的种子。看来以后的日子不会太平淡了，那多靠姐姐照顾了。刚刚怎么回事？我怎么突然好像被电了一样，不敢再碰它了？一定是他衣服料子太差了，起了静电，真是穷酸。雨兰，爸爸妈妈也欢迎你回家。你到底是我们顾家的血脉，你养在外面野了18年，和在家里长大不一样。希望你以后能以家族利益为先，你的一言一行都代表了顾家的脸面。若是碰到不懂的，要及时向长辈请教。江雨兰，你可懂？好的，母亲。他竟没有扑上来，假惺惺的讲什么母女情分，这么生疏礼貌，虽然冷心冷情，但也不让人反感。雨兰，既然你已经回到顾家，姓氏就改回来吧，以后就叫顾雨兰。我知道奶奶给我改名字是为我好，但当年我被人拐卖，是养母救我一命，养我长大成人。如今她去世，没有后人，我想留下这个姓氏，以作纪念。你的名字随你想姓什么，管家安排他在西华苑住下。母亲，不要生气，我会派2个人去给他好好讲讲家里的规矩。奶奶，我送您回房。还是你乖。蠢货，居然敢拒绝奶奶！不改姓氏，就等于放弃了上顾家族谱的机会。以后顾家可没人会把你当自家人，我还是唯一的顾家千金。小姐，我姓冯，是太太安排来照顾您的，以后会跟在小姐身边。我原来是4小姐的生活助理，你刚从乡下回来，不太懂规矩礼仪，连长辈都敢顶撞，
夫人让我过来，专门指点你，免得再出纰漏，丢顾家的人。冯婶，你留下，把他送回去。你竟然要赶我走！不想走也行，我不需要趾高气扬的助理，想来也没有哪个雇主需要，直接开除吧。你。小姐，您不该拒绝老夫人给您改姓，哪怕是亲生的，不是一个姓，也始终隔着一层纱，多少不如同姓的亲。我是我，顾家是顾家，我回来从不是为了成为顾家的附庸。长辈想宠爱谁都是他们的事，对我好我会记着，对我不好我也会记着。妹妹这是记恨奶奶了。妹妹，奶奶也是为你好，你不该记恨她的。本来你就长在乡下，礼仪教养方面欠缺，但家里对这方面最是看重。你要是不好好学习，以后更得不到长辈们的宠爱。这玉佛是我16岁生日的时候爷爷奶奶送我的，是我最喜欢的摆件。你刚回来，肯定没什么好东西，我把最喜欢的东西让给你，希望你不要嫉妒长辈们和哥哥们对我的宠爱。他们宠爱我，是因为我很好，值得被宠爱，而不是因为血缘。我希望你能懂这个道理。君子不夺人之好，你拿回去吧。你不收下，就是记恨我占了你千金小姐的位置，所以你必须收下。终究是乡下女，没什么本事，等着吧，要不了几天，我就会让你滚出顾家。把这个给奶奶送去，就说这么贵重的东西，我不好私自收下，让他们帮忙还给顾暖。小姐，四小姐都说送给您了，那这就是您的。这东西用料是帝王绿，可稀罕了，一尊价值上亿，几位少爷都没有，偏偏给了顾暖。如今他给了你，收下又有何不可？照我说的做。哎，小姐，老夫人让您收下。那就摆好吧。顾暖肯定不会好心送这么贵重的礼物，现在东西在长辈那里过了明路，他要是作妖，哼哼。小妹，你找我？三哥，我新做了首曲子，想请你听听看。好。你最宝贝的玉佛呢？玉佛在小妹那里，她刚被家里找回来，身上没有什么值钱的东西。若不是当年把她丢了，这本该是爷爷奶奶给她的礼物，现在也算是物归原主。岂有此理！他丢了是他的命，一回来就欺负你，算怎么个事？真是乡下人没规矩，欠教训。走，三哥去给你要回来。雨兰，按理说像咱们这样的豪门，孩子上学都去最好的第一中学，但你长在江城那个小地方，学习成绩肯定也是够不上的。以你的情况，第一中学是不会要你的。第一中学，钱老头当校长的学校，你就去普通高升念书吧，离家近也方便。爷爷，我有一份资料，您派人送去给第一中学的校长，他自然。你这是想让爷爷我用顾家权势压人家？我们顾家可从不做仗势欺人的事儿，更何况第一中学只看成绩不认人。若是你的成绩像顾暖一样好，也不用搞什么旁门左道。我确实没有漂亮的成绩，但只要把资料交给校长，我自然会有标准。你的办法就是狐假虎威，在欺负别人。老三，你不是忙画展吗？怎么过来了？我再不来，暖暖就要被江雨林欺负死了。到底怎么回事？你还记得暖暖16岁生日的时候，您送给她的玉佛吧？她一直当宝贝供着，但这个江雨兰回家第一天就仗着自己是亲生的，把玉佛给抢走了。一回来就作威作福，真把自己当根葱了。江雨兰，玉佛是我和你奶奶送给顾暖的生日礼物，抢顾暖的东西，是不是觉得亲生的就高人一等了？爷爷，玉佛是我送给妹妹的，她是顾家的亲女儿，这本就该是她的东西。您千万别因为我伤了亲人之间的和睦，不然暖暖罪过就大了。这个顾暖
什么时候养出这样的心机？若不是昨天雨兰把玉佛送到我这里，还说清了当时的情况，今天这事儿说不准还真就要冤枉他了。江雨兰，我是怎么跟你说的？孙女不敢。我看你敢得很，刚回来就欺负顾暖，过些日子是不是连我们两老村口都不放在眼里？可不嘛，连姓都不愿意改，将来肯定吃里扒外。爷爷，干脆让他滚回江城去，这样品行跌劣的人根本养不熟。江雨兰，这个家里只有我才配得到长辈们的宠爱，你算什么东西？凭什么和我平起平坐？放肆！奶奶，您别气坏身子。玉佛，雨兰妹妹要是真喜欢，我就让给她。只希望她别再怨恨当年家里把她弄丢的事情。奶奶还敢挑拨离间！昨天雨兰就把玉佛拿给我，让我转交给你，是我让她收下的。怎么，你自己送出去的东西，现在要要回去？奶奶，我没有。我把最喜欢的东西让给你，希望你不要嫉妒长辈们和哥哥们对我的宠爱。他们宠爱我，是因为我很好，值得被宠爱，而不是血缘。我希望你能懂这个道理。这怎么可能？他竟然能一字不差地把我说的话复述出来，难道他猜到了我要做什么，提前给我挖坑？我说了，君子不夺人所好，可你说我若不收，就是还在记恨你占了我的位置，我没有办法才找奶奶拿主意。奶奶说这是你的心意，让我收下。现在你又怪罪我抢了你的东西，这是什么意思？奶奶，我没有要回东西的意思，是三哥误会了，我说了是自愿赠与。三哥以为我被欺负，拉着我过来给我主持公道。怪我没有解释清楚，让爷爷奶奶误会了，让三哥误会了，暖暖知道错了，向雨兰道歉。对不起，雨兰妹妹，都是我的错。你的道歉我收到了，玉佛，你拿回去。你的礼，我不敢收。今天谢谢爷爷奶奶为我主持公道。虽说我从小不在顾家长大，但是养母对我很好，教我知识，让我知对错。我回来是为了和亲人团聚，而不是为了身外之物。送我礼物，我会感念恩情；若不是诚心，大可不必送。小姐，您这样发脾气，不怕老夫人真的对您疏远吗？合理的生气有利于震慑心思不纯的人，我有分寸。顾暖这么一闹，刚好可以让我探一探顾家人的态度。他们若是在意我，这亲人我便要了；他们若是只偏心顾暖，不在意我这个妾亲，那所谓的亲人，不要也罢。顾暖，今天这事太不像话了。顾家人宠爱你的前提是你一心为顾家，孝顺长辈，而不是挑拨家里人关系。你等会儿去花园跑20圈，再抄写家规100遍。你若是想不明白错在哪里，就在房间里一直想，等想明白再来我这里说话。我知道了。还有你，顾东瀛，雨兰是你亲妹妹，不管怎样，做哥哥的得关心她，对待妹妹要一视同仁，不可偏心。唉，都散吧，我这一天非得让你们把我气死。雨兰是顾家的孩子，顾氏的股份几个孩子都有，他的那份儿一直给他留着，既然回来了，这股权就分给他。孩子多了，就是不能偏心。那这事儿，孩子丢了18年，现在回来了，该补的都得补上。管家，吴小姐，这些都是老爷子和老夫人的心意，一共是18样，这些
是这些年顾家欠您的生日礼物。这个是顾家最高级别的黑卡，是老夫人为您补上这些年的红包和零用钱。还有这个股权协议，顾家的每个孩子都有。我的乖乖，这么多好东西，比家里其他几个少爷小姐加起来都多，小姐真是厉害。吴小姐，这是顾家族谱，老爷子已经把您的名字写上去了。你稍等，我也有礼物送给爷爷奶奶。这孩子真是的，他刚从那样穷苦的地方回来，自己也没什么好东西，还给什么回礼？这是三水神医特制的保心丸。保心丸是三水神医研制出来的药丸，专门医治老年人的突发疾病，一颗就可药到病除，连吃12颗可延年益寿，传说吃24颗可以起死回生。这药非常稀有，一颗都要2000万，雨兰哪里来的这么多？难道是假药？前些年老霍家有，我见过，这是真药。想来他也是机缘巧合得到的，如今拿出来孝敬我们，也不枉费我们疼他一场。管家，这件事不能声张，匹夫无罪，怀璧其罪。吩咐下去，以后雨兰就是家里认定的五小姐，谁也不能欺负。暖暖，那玉佛真是你送给江玉兰，想故意诬陷她的？暖暖，你真的是在利用我吗？那件事就当是我的错吧。妈妈、三哥，我不想再闹了，不要伤了和气。暖暖，听你这么说，难道是奶奶误会你了？是不是江雨兰那家伙故意害你在奶奶面前出丑的？暖暖，你有什么委屈告诉妈妈，妈妈绝不允许有人颠倒黑白欺负你。妈妈，之前奶奶不相信我，我不好说什么。可您知道我的，我不会骗您。是江雨兰说她刚回来，我这个养女若是不孝敬她，日后肯定不会要我好过。我就知道，肯定是江雨兰算计你。这个江雨兰，不行，我得去和你奶奶说清楚。妈妈，奶奶年龄大了，争来争去是给她惹麻烦，我受点委屈没事，一家人和和睦睦就行。说到底，我只是养女，能留在妈妈和哥哥身边，我就很开心了。委屈你了，暖暖。暖暖不委屈，就是有些怕爷爷奶奶会因为这件事把我和霍家定下的婚约还给雨兰妹妹。毕竟一开始指腹为婚的就是雨兰妹妹和司礼哥哥。不怕，这件事我和你爸已经和霍家谈过了，明日就带你们上门去，把婚约换给你。吴小姐，先生和夫人让您明天和他们一起去霍家，谈谈您和霍家少爷的婚约。婚约？确定这一天内，山上宅子里没有人进出。是的，二爷，按您的吩咐，我们的人一直在蹲守，没见到任何人。继续找三水神医。保心丸只剩最后一颗，父亲随时会有生命危险。不是说了不让人随便来老宅吗？打扰到父亲养病，谁来承担？今天大爷请了顾家的人，谈霍斯理少爷的婚事，说是顾家从乡下找回了真千金。他们的事我没兴趣知道，让人安排房车，我要带老爷子出去清静一下，免得这些污糟糟的东西打扰他。是，少爷。三水神医，只要您肯出手，条件随便您开。这么看，江雨兰竟然和我年轻的时候格外相像，一看就是我的女儿。雨兰啊，今天出来见客人，你怎么也该带点配饰，是我疏忽了。
回去就让人送一些给你。果然，亲生的就是亲生的，我再讨好他们，也不如亲生的有地位。妈妈，妈妈，霍伯母恐怕已经在等了，你们快些进去吧。雨兰，霍家二爷从国外回来了，那位是个脾气不好的杀神，你注意不要乱说话，别给顾家惹麻烦。我知道了，母亲。江福，你们来了，快进来！好久不见，我可得好好看看暖暖，是不是又漂亮了？是啊，好久不见。怎么会和这个杀神有缘？霍二爷，老二，你怎么下来了？你不是在照顾父亲吗？我不下来，又怎么能看到有人这么丢我们霍家的脸，把未来霍家的少奶奶都遗忘在门外了？这个霍渊脾气也没那么坏。你这是什么话？怪我没注意到还有客人没进来。这是你们家新认回的女儿雨兰吧？是不是刚从乡下回来，没适应大房子？真是虚伪又聒噪。我带老爷子换个地方疗养，省得碍眼。今天我们来呢，是想谈谈两家婚约的事。按理说，和司礼指腹为婚的是雨兰，可雨兰毕竟在小城市长大，怕是当不了霍家的少夫人，反而是暖暖和司礼一起长大，感情甚糊。我们就想着，这婚事啊，最好随孩子们的意愿，毕竟婚约是死的，人是活的嘛。婚约换成暖暖好啊，雨兰看着就安静，和司礼性格一点都不配。你是怎么想的？一个连门都不会进的霍家少奶奶，我不需要。江雨兰配不上我，江雨兰配不上我。你小子好好说话！本来就是，他哪里比得上顾暖？乡下来的土包子，物资又无趣，我就要顾暖，顾暖才配做霍家的少奶奶。这个乡巴佬的眼神怎么和小叔一样吓人？既然大家都看不上我，刚好我也瞧不上霍司礼，那婚事就由我提出退的。即便我是小城市长大的，但我们顾家的姑娘，霍司礼还没那个资格挑挑拣拣。什么叫挑挑拣拣？我们霍家还真就看不上你，婚是老爷子定的，有种你去和老爷子退啊！要是你能把这婚事退了，转头我就让我儿子和顾暖订婚，省得暖暖被人诟病抢你的婚约。3天内我说服霍爷爷退婚，从今往后别把我和霍司礼牵扯到一起，他不配。这也太没规矩了！他以为他是谁？老爷子现在病得连人都认不清，话也说不清。这婚要是能退，我们不早退了，还轮得到他在这里大放厥词，威胁起长辈了。别气了，这孩子刚回来，确实欠教训，不知道天高地厚。刚好你家老爷子现在是二爷在守着，二爷那个脾气，等他碰了鼻被收拾了，自然就学乖了。这个霍渊挺会找地方，青山绿水，阳气汇集，确实适合老人家养病。我不要在这里。老先生，您的家人呢？他们都不管我，我要回家。不孝子，我要回家。眼球浑浊，印堂发黑，身体机能衰退，体内代谢紊乱，毒素积聚，内脏功能失调。这位老爷子时日无多了。霍爷爷，你是谁？我认识你吗？难怪他们那么放心让我来退婚。老爷子这个样子，注定是无法清醒的沟通，婚自然也就退不掉了。霍爷爷，我是江雨兰。啊，是雨兰啊！听说你妈妈把你丢了。好孙媳，我让霍司礼娶你回家，爷爷把好东西都给你。霍爷爷，先把这个吃了，再去好吗？是什么好东西？
好苦！玉兰，你给爷爷吃的啥？好苦，好苦！吃了病就能好，我一会儿给您扎针，很快就不用住医院了。真的？好好，快给我扎！住手！你对我爸做了什么？治病。老爷子，跟上来！我爸要是出事，我拿你试问！不可思议，老爷子的各项指标都在好转，状态竟然恢复到了10年前。这是吃了什么神丹妙药？真是奇迹！爸的身体只有找到三水神医才能治好，这怎么突然就……不对劲儿，老爷子的各项体征还在持续好转，哪有这么神的药？您刚才到底吃了什么？我什么都没吃。你们医术不行，还啰里啰嗦，没事都赶紧走。我要和我宝贝孙媳妇说悄悄话。看来爸的身体变化，就是这位江小姐的手笔。丫头，你来找我有事儿吗？霍爷爷，今天来找您，其实是为了和霍斯里的婚约。自己的婚约被抢走，是你没本事。不要以为老爷子如今糊涂了，你就能糊弄他，帮你对付那些人。他身体不好，不参与这些破事。你闭嘴！谁让你这么和雨兰说话的？你别吓跑我宝贝孙媳妇儿。其实我今天来是来退婚的。丫头，你为什么要退婚呢？是不是霍斯里那小子欺负你了？你放心，爷爷教训他。霍爷爷，我要嫁的人必须两情相悦。霍斯里不喜欢我，我对他也无意。霍斯里不行，老二也不错，他和雨兰这丫头站在一起还挺般配。反正不管是哪个，雨兰必须是我霍家的人。退婚的事，还希望您能成全。是臭小子没福气。老二，你明天就去趟顾家，把婚书带上，去替霍斯里解除婚约。小老头这又是想做什么？霍斯里的婚事让我去解决。谢谢霍爷爷，这是一些药丸，能治疗您的病。刚才人多眼杂，不便多说。您要是信得过我，每天1颗，保您药到病除。爸，来历不明的药不能乱吃，让医生先检验一下。你懂什么？我刚才就是吃了丫头的药，才头脑清醒的。雨兰这丫头比你找来的那些医生强多了。果然是她，她一个还在上学的小丫头，竟然有这种神药，难道她真的是？霍二爷，你知道霍爷爷的病是因长期食用发霉或者变质的食物引起的吗？家里从不吃剩饭，更不能给老爷子吃这些。霍爷爷的情况明显是长期少量食用此类食物导致的慢性器官衰竭。如果不是今天，再过不了多久，他就会药食无益。您吃过类似的东西？你们可以注意一下，少量的发霉花生、大米等都有这个效果，这样少剂量查不出中毒迹象，应该是刻意中毒。这是有些人急不可耐的想让我死。我会让人去调查。没想到顾家刚找回来的真千金医术如此了得，都快赶上传闻中的三水神医了，不知道师从何人。我医术浅薄，和神医没法比，是师傅传下来的药效果好。我师傅叫乔欣。乔欣，中医世家乔家人。退婚的事就麻烦你了。查江雨兰，还有他的师傅乔欣，我怀疑他就是三水神医。二爷，乔欣是中医乔家的中字辈，早年间和家族决裂，后来隐居在江城，收了江小姐为徒。前年冬天在国外去世，医术还可以，但绝对不是三水神医。江雨兰呢？江小姐很奇怪，能查的信息都是片段式的，小学几乎没有记录，中学也只能查到初2的成绩，经常在家里一待就是几个月不出门。也就是说，那些查不到的时候，他极有可能不在江城。这个江雨兰身上谜团太多，
雨兰丫头给你老子看病，你还怀疑上了？你当你查犯人呐？他身世模糊，却能给你用那么好的药治病，难说不是故意接近你。放屁！你小子就是疑心病，要不都快30了还没个对象。我告诉你，我可喜欢雨兰那丫头，同意让她和霍斯里解除婚约，可没同意她不进霍家门。你赶紧的，多和雨兰联系联系，争取早日给我把儿媳妇娶上门。老头，你要不要听听你在说什么？她一个小丫头，我比她大了一轮，差着辈分，我又不是恋童癖，怎么可能娶她？你想当寡王，我不想当寡王他爹。你去退婚的时候多带点礼物，记住态度好点，别摆脸子吓着雨兰。你不是说3天就能退婚吗？今天已经是第3天了，你退了吗？我去找过霍爷爷了。你去找霍老爷子了？退婚了？看他那个样子就知道肯定没成，简直是不知天高地厚，一天就净惹事儿。也不知道霍老爷子和霍二爷生气没？江雨兰，你又惹爸妈生气，看来离你被赶出去的那天不远了。先生、太太、小姐，霍二爷来了，说是要给司礼少爷和武小姐退婚。什么？什么？霍总，这是婚书。昨日江小姐登门退亲，父亲同意了，这婚书从现在起彻底作废。这婚真的退成了？二爷，不是说霍老爷子现在神志不清吗？您确定他同意退婚了？别是雨兰那丫头趁霍老爷子不清明说了什么话吧？霍二叔，雨兰她刚从乡下回来，不懂规矩。如果她做了什么事，惹怒了霍爷爷，请您别和她计较。顾家这些人就是这么看江雨聊的，那找他回来干什么？托江小姐的福，父亲这几天精神很好，退婚的原委他很清楚。江雨兰凭什么？爸爸妈妈都不喜欢她，霍爷爷怎么可能这么轻易就听她的？对了，肯定是因为霍爷爷不喜欢她，才这么干脆同意退婚的。来之前，父亲特意交代我要给江小姐带些礼物。这块帝王绿翡翠，这父亲前年在拍卖会上花5个亿拍下的，现在送给江小姐，算是霍家给江小姐退婚的补偿。5个亿补偿？江小姐，父亲还邀请你有时间一起吃个饭，他很欣赏。江雨兰她一个乡下来的野丫头，到底凭什么让杀神霍二爷这样好言好语，让霍老爷子另眼相待？我会去的，我等你。这顾家真有意思，把丢失多年的亲女儿接回来，就让住在这么简陋的地方。霍二叔，你说要把礼物亲自送到我这里，现在东西已经送到了。这是我养母江素。霍二叔，你到底有什么事情？不用拐弯抹角，浪费我们彼此的时间。给老头子下毒的人查出来了，是霍斯里的母亲。猜到了，豪门定争，争权夺利。这么聪明的小孩，为什么要回到顾家这种连好茶都舍不得给他的地方？你想让我做什么？我不会插手别人的家事。2年前，我的母亲重病离世，情况和老头子现在非常相似。我怀疑母亲的死也是他们做的。原来霍家才是真正的龙潭虎穴，先杀继母，再杀父，这么丧心病狂的可不多。老头子很喜欢你，让我想办法娶你。我知道你是聪明人，与其欺骗你，还不如直接明白。你想合作？可我为什么要帮你？你不是帮我，是救顾家。虽然我不知道他们明明对你不好，你为什么留下，但是我想你也不会看着他们出事。霍老大夫妻手段狠毒，若是以后顾暖真的嫁给霍司令，难保他们不会对顾家下手。你的计划？和我订婚。订婚？我和你？霍二叔，12岁而已，不难接受。大清不亡，你没准能身处。换种方式，我保证你和霍爷爷的安全。你去斗，
确保顾家没事就行。你喜欢年纪小的？你就非得老牛吃嫩草，不，老牛啃地皮吗？老头子那边，只要你同意和我订婚，他会立即把手里的股份分我30%，分你10%，然后把我的10%交给你打理，这样你就可以成为霍氏实际控股人。10%的股份分红是你的，小朋友，谈生意要先谈自己的利益。我考虑一下。江父偏袒顾暖，现在顾暖刚准备和霍思礼订婚，我就和霍元好上了，他们肯定会觉得我是在恶意报复，以后可能都不会安生。老牛再教你一点，想要过安稳日子，就要干脆利落地铲除所有隐患。他能猜到我的想法。给你1天时间考虑。明明还是个孩子，思想却格外成熟，犹如历尽千帆。江一兰，你究竟经历过什么？明明刚认识，却在第一次见面时无条件替我说话。霍元，你真的是他们说的那个杀神吗？帮我查查霍元的底细。看来这不仅是头老牛，还是头倔牛，被人陷害却不解释，也怪不得别人当他是杀神。就算霍爷爷喜欢他也没用，乡下来的土包子，连和我上一个学校的资格都没有。你干什么？这是送我去一中的车。从今天起，我也在一中上学。你说什么？考虑的怎么样了？放学看。祝我们合作愉快。什么合作？江小姐不是同意跟我假订婚了吗？否则怎么会答应出来跟我吃饭？既然是合作，我也有几个要求。说说看。第一，不管你和霍振华怎么斗，都不能损害顾家利益。第二，我只给你1年时间，1年后不管成功与否，婚约都作废。第三，必要场合我会配合你，除此之外，你不能限制我的自由，干涉我的私事。没问题。合作愉快。我送你回去。有劳了。小朋友，真把我当司机了，坐前面去。安全带。你有时候还是挺乖的。这个词不合合用在我身上，我也不喜欢。你顾暖和霍斯里来了，我们的婚约要暂时保密。还真是你啊，雨兰！刚转来学校第1天就和人出来玩。这位是哪家的少爷？怎么还趴着不敢见人？你有事？我知道你还因为司礼跟你退婚的事置气，可也不该随便找个男人亲近啊！这要是传出去，丢的可是顾家的脸面。乡下来的丫头就是上不得台面，什么野男人都勾搭，真是饥不择食。霍少爷这么关心我，是后悔退婚了？可惜我对你这种发育不全的小男生不感兴趣。你说谁发育不全？你这种不要脸的女人，小爷我才懒得管你。江雨兰，你等着，等我告诉爷爷你在外面勾搭野男，我看你还怎么嘴硬。等会儿我跟你回去，亲自跟顾老爷子解释。不用，我能应对。婚约的事可以等霍爷爷出院了再公布。可这样你就要受委屈了。如果是你，你会受委屈吗？我当然不会。可你能解决的问题，凭什么觉得我不能？是我看起来太好欺负，还是霍先生的保护欲作祟，下意识弱化了我？都不是，我这是关心则乱。不过你都这么说了，我就先不插手了，有需要你再打给我。知道了，开车吧。关心？我们非亲非故，他为什么关心我？你还知道回来？说，跟哪个野男人出去鬼混了？顾家最重家风，江雨兰做了这种不要脸的事，爷爷说不定会气得把她赶回江城。爷爷，孙女不明白你的意思。上次霍爷爷送了我很多贵重的礼物，我今天特意去医院看望他，
没见过什么野男人。你胡说！我亲眼看见你和一个野男人坐在车里，他还躺在你腿上，难不成你勾搭的是霍爷爷？住嘴！我是怎么教你的？这种肮脏话也说得出口？对不起，奶奶，孙女只是一时着急，急着往我身上泼脏水吗？那人是霍爷爷的司机，他当时在捡东西，根本没有躺我腿上。是你眼睛不好，还是心脏？看什么都脏。爷爷奶奶，司礼也看见了，不信你们问司礼。我明白了，哪怕我主动退了婚事，你们还是怕人说这婚约来的名不正言不顺，所以要毁我清白才放心。我没有。够了，这件事以后不准再提。谁要是坏了雨兰的名声，就是坏了我顾家的面子。知道了，爷爷，这次是我看错了。孙女肯定不会出去乱说。过段时间我会举办宴会，邀请各方人士，大家都要好好准备。爷爷，你是要宣布我和司礼哥哥订婚吗？你和司礼的事儿还没彻底定下，不急。现在雨兰找回来了，才是顾家最重要的事，自然要昭告天下，让他正式认祖归宗。怎么江雨兰无论什么时候都是主角？如果她公布了身份，那我怎么办？暖暖，宴会礼服和造型，妈妈还是和以前一样陪你去工作室做。雨兰，你也一起来吧。是啊，雨兰妹妹，你和我还有妈妈一起吧。这些年妈妈都会陪我一起，帮我精心挑选造型，她的眼光最好了。江城那种小地方，估计你也没有机会见到华丽的礼服，万一在宴会上失礼……不用了，礼服和造型我自己会准备，就不麻烦母亲了。暖暖，你今天光彩照人，所有人都没你漂亮。我当然不能给你拖后腿嘛。妈妈可是专门给我做了造型。江玉兰不识好歹，今天她8成是穿不出什么像样的东西，跟我比就只能被踩进尘埃里。我们暖暖乖巧懂事，任何人都比不过。我想着家里举办宴会要正式一点，所以让妈妈找人做了造型，只是妹妹她没有去，不知道一会儿会不会怪我。自己不知理智，怪不得别人。今天各家名流都在，他若是敢惹出乱子，我饶不了他。这是谁啊？长得真漂亮，比顾暖还有气质。天哪，她身上的礼服是歪国皇家定制款，要上千万。顾家对这孩子真好。不可能，她怎么能穿得到这种定制款礼服？难道爸妈和爷爷他们暗地里？江玉兰，都怪你抢了我的风头，你该死！话说这3岁神医也是奇怪，1年前还很活跃，经常拿出一些药丸来拍卖，如今他的消息消失得无影无踪。2年前，我有幸拍下一颗老成胀气，常年胃口差，中西药吃遍了都不好，就这一颗保心丸吃下去，吃妈妈香，睡眠也好了。是的，是的，仿佛瞬间年轻了好几岁。保心丸，我孙女可一出手就是12颗。如此珍贵的药丸，雨兰也是意外获得，我不能因为一时的虚荣心给她带来麻烦。哈哈，这保心丸确实神奇，确实神奇呀！哈哈哈哈哈。顾爷爷好。婉仪这丫头长得越来越漂亮了。雨罗，叫人。这是你陈婉仪姐姐，你大哥的未婚妻。姐姐好，陈叔叔、陈阿姨好。原来他就是遗落在外的那个孩子。顾家最近真是喜事多啊，不如把北叶和婉仪的婚事也提上日程。本来我才是该是今天的焦点的，难怪姐姐拒绝我的邀请，原来是因为爷爷带她去做了造型。以前爷爷也会这么关心我的，可现在……暖暖，你放心，我一定让江雨兰把属于你的都还回来。江雨兰，现在我和顾暖订婚了，你肯定很不高兴吧？他脑子是不是有病？你就算不高兴也没办法，谁会喜欢你这种乡下来的女人？一股小家子气，看你穿的，还不如顾暖助理。你早上起床没刷牙吧？竟然敢骂我！我看你不仅草包，还不知道天高地厚。我可是霍家的小少爷，你姐姐的未婚夫，将来见到我还得叫一声姐夫。你竟然……江雨兰，你干什么？也不看看是什么场合就瞎胡闹，一点礼数都不懂。大哥莫不是眼瞎？是他先挑衅的我，你还胳膊肘往外拐的帮一个外人。妹妹怎么这样？我和司礼都要结婚了，司礼可是他的姐夫，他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污蔑司礼，这让他的面子往哪儿搁？给我等着！我今天非要他都给我还回来不可！毕竟是顾家，做错了事情是该好好约束，
但是别太过分。大少爷，老爷找你过去谈你和陈小姐结婚的事情。算了，我替妹妹给你赔罪，我好好去跟她说。江小姐你好，我是季家第18代传人季云禾，这蛋糕不错，我特意给你拿的。谢谢，你可以叫我雨兰。好啊，雨兰，我以为你会那些世家小姐一样对我爱答不理，没想到这么有亲和力。还是第一次有人说我有亲和力。我家是中医世家，以前还算是有名，现在中医被西医挤兑的完全没有生存空间。我来这种场合就是充数的，名流世家的世界都是用权力说话的。雨良妹妹，刚才司礼他不是故意的，这杯果汁我特意给你调的，算我们给你赔罪好不好？我不爱喝橙汁。妹妹，这是还在介意刚才的事情？江雨兰，等会儿你就笑不出来。抱歉，手滑了。既然是赔罪，这杯没洒的，你自己喝吧。既然你不喜欢，那就算了。他肯定没安好心，刚才我就看到他在角落里捣鼓什么，手里还拿着个小纸包。不用理他。你刚才换杯子的时候，是不是发现什么了？他那杯果汁闻着有股怪味。有人中毒了！陈小姐正在和大哥商要婚事，在顾家的宴会上公然出事，是有人存心不想顾家和陈家联姻。已经叫了救护车，但看这情况来不及了。我眼睁睁的看着他喝下果汁，没到2分钟就开始吐血。难道这果汁有毒？不会喝的恰好就是刚才的那杯果汁吧？可我放的是春药，不是毒药啊！他中的是五毒散，五毒散是用5种毒物提炼的毒药，普通人沾一点都难活。看他吃下去的剂量，就是神仙都难救。你们顾家欺人太甚！我们婉仪等了顾北业7年，你们不想娶也就算了，现在还用这种手段让我们婉仪不能嫁给他。陈家也不是吃素的，要是我的女儿不能救活，我一定和你们顾家不死不休。婚事虽然不成，但两家的交情都还在，我们又怎么可能给婉仪这孩子下毒？季小姐，你既然知道五毒散就有办法救，对吗？季小姐，你若是救活婉仪，我们陈家一定给你丰厚的报酬。是啊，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季小姐还不快点？是啊。我虽然出身中医世家，但是我这个唯一继承人却是最没天赋的那个，这种情况我根本治不了。把药给他吃下去，然后在腋窝放血。这是哪来的药？这声音只有我能听到。是催眠术的一种吗？动手！再磨叽他就死定了。穴位放血，脱掉他的衣服，让他侧躺着，给他施针，前后共81针，错1针他必死。我会全力救他，帮我遮一下，我要脱他的衣服给他施针。布郎、如中、天池。他中的是五毒散，已经处理过，但是后续身体虚弱，需要仔细检查调养。这你做的处理，毒性几乎全都散了。爷爷，我跟着一起去医院。今天的事情非常抱歉，我顾家一定会调查到下毒的人，给陈家一个交代，也给大家一个交代。季家闺女，谢谢你，要是没有你，婉仪今天就……季家今天的恩情，我们顾家记得。以后若是有任何需要帮助的时候，顾家一定会到。不是我，我知道这些不能偿还你对我女儿的救命之恩，但请你一定要收下。刚才我还以为陈婉仪死定了，没想到季云禾这么厉害，竟然把人救活了。
中医什么时候发展的这么厉害了？还别说，他那几下确实帅。医生刚才不是都说毒性没了，人也能活吗？你们说，纪云河是不是就是三水神医？他刚才的施针手法巧妙，而且五毒散这种毒药，只有三水神医能救。西医崛起，中医逐渐没落。如果纪云河是神医，那纪家很可能重回巅峰。三水神医。雨兰，刚刚是你在和我说话，你就是三水神医。雨兰，是你对不对？你告诉我，刚才的针法是怎么来的？我家世代传承，我都没见过那个针法，一瞬间就救活过一个人。九转神针是根据情况转变的，这个全靠悟性。至于他能活，一半原因是药。所以，你就是承认了，对不对？你就是三水神医。没想到我刚交的朋友竟然是神医，真是抱到大腿了。雨兰，你收我做徒弟吧。你要是愿意传授我医术，这辈子我都敬你如父母。不收徒弟，我已经隐退了。你医术这么好，就收下我吧，我保证保密，绝对不会把你的身份说出去的。雨兰，好不好嘛？我以后可以每天给你做饭，给你按摩。你让我往东，我绝不往西。把你像对我们家祖宗一样供着。你来，云河，你知道的太多了。是你救了中毒的陈婉意，江雨兰不是三水神医，她只是你的朋友。我怎么在这里？雨兰，你也在这儿？霍二爷，您怎么来了？季小姐，前厅有人找你。哦，雨伦，那我晚点找你玩。有事？没事，就是来看看我的未婚妻。听说顾家前厅刚刚有人中了五毒散，都被奇迹的救活，想着问问你，看没看见是谁救的？是三水神医吗？救人的是纪云慧，所有人都亲眼所见。你要是想找三水神医，可以问他。霍总，季小姐在顾家的宴会上救下中五毒散的陈小姐，但根据调查，她不可能凭空学会九转金针的针法。她施针时全程都是懵逼的状态，有些时候下针停顿，像是不了解穴位。在此之前，她和谁在接触？江小姐。我今日是来参加宴会的，其余的事情暂且不提。不过你和季小姐关系不错，若是知道三水神医的下落，一定要告诉我。好。这顾家的人如此不重视你，你还是个孩子就把你一个人放在宴会厅，连司机都没留。你看看你，穿这么少。天凉，女孩子爱美，但是也要注意身体。他怎么一副我爹的样子？现在太晚了，女孩子一个人在外不安全，我送你回去吧。有了。这丫头年纪没几岁，说话老气横秋的，到底谁是老娘？这么着急，还没说晚安呢。老牛也要玩年轻人的浪漫？老牛也是要睡觉的。晚安。我今天这是怎么了？下毒的事情是你做的，不惜一切代价，必须要找到下毒的人，绝对不能让人知道是我在果汁里面下毒，陈家难产，到时候就算是顾家想保我都保不了，等待我的只能是坐牢。大哥，我知道是谁下的毒，我看见妹妹和季小姐在一起讨论半天，然后他们将杯子递给服务员，紧接着陈小姐就中毒了，季小姐出面救治，名声大涨。他们可能是联合设局，目的就是为了让季家重新出现在众人视野，否则怎么会那么巧合？季小姐恰好就能救陈小姐，妹妹说不定就是被哄骗的。万一真的是她做的，哥哥，
你能不能不要把他赶出去？江雨兰，这次你一定会从顾家滚出去。小姐，大少爷请您过去。证据呢？季家医术式微，婉仪中的却是剧毒，季小姐怎么会轻易就解？是不是她给了你什么好处，要你帮她下毒，好助季家东山再起？如果瞎猜也算证据，你们大可报警。你以为我不敢吗？我是看在你身上流着顾家的血，才会给你辩解的机会。你要是真的顾念血缘，就不会偏听偏信一个跟你没有血缘关系的人。你什么意思？如果我说陈小姐喝的那杯有毒的饮料是顾暖给我准备的，你会信吗？他怎么会知道？胡说八道！为什么他指认暖暖，我会下意识否定；暖暖指认他，我却毫不犹豫的信了？这对他不公平。那你有什么证据？看监控，那段时间的监控都没了，连最专业的技术人员都找不回来。妹妹，这证据好像没用呢。我可以找回来。雨兰，就算你想栽赃我，也不用说这种大话吧？你们江城那种小学校，连编程课都不知道是什么吧？不是要证据吗？监控的 U 盘和电脑拿过来。等着。为什么雨兰的眼神一看我，那种震慑的感觉，就让我完全没办法反驳？难道这贱人真能找回来？好了，暖暖，真的是你？我不知道。还没看完。这杯果汁我特意给你调的，但我……这个证据够了吗？暖暖，就算雨兰回来了，我们也没有亏待你，反而担心你多想，处处偏心你。你一向懂事善良，怎么会做出这种事情？我没有，大哥，我也不知道那杯饮料里有毒，我就是随手拿的。会有这么巧的事儿？大哥，你要是不信，就亲手把我送去警局吧。我虽然不是故意的，但确实伤害了陈姐姐和雨兰。雨兰，对不起，是大哥误会了你，这件事我一定查清楚，给你一个交代。不必，中毒的不是我，你的误会也伤害不了我。他好像总是这么冷静从容，还有非同一般的解决能力，而暖暖却只会不分青红皂白的诬陷人，难道是被我们宠坏了吗？我爸明天出院，想邀请你来家里吃饭，方便吗？老头子，你确定这样见人合适？当然，你本来就是老牛吃嫩草，要是不在其他方面下点功夫，怎么留得住蓝丫头？这个扣子还得再解开几扣，下面撩上去，腹肌露出来。衬衫撩上去和没穿有什么区别？你不懂，网上说了，将露不露才是最勾人的。身体是男人的本钱，你得让蓝丫头知道，你只是年纪大，其他方面不输小鲜肉，以后她才能死心塌地的跟着你。你多虑了，我跟那丫头只是假订婚，以后没机会一起生活。你就嘴硬吧，我等着你以后被打脸。快去，肯定是蓝丫头来了，我特意给保姆放了1天假，你要好好表现。新的，进来换上。很合脚。哎呀，蓝丫头终于来了，快快进来坐。没想到这老牛身材还挺有料。蓝丫头，你快尝尝看，
霍元手艺怎么样？你还会做饭？略通一二。不错。慢慢嚼，说不定有惊喜哦。我怎么不知道还有惊喜？怎么了？老头儿，我真该给你断网了。这丫头细皮嫩肉的，你也不怕把她嘴划伤？知道了，对不起啊，蓝丫头，你没事吧？这是给我的吗？我和爸准备明天去顾家提亲，你试试看这个戒指合不合适。还有样式，蓝丫头，看看样式喜不喜欢，不喜欢也可以换。喜欢，但我和霍渊只是假订婚，没必要送这么贵重的戒指。他对我是真一点想法都没有。江小姐，做戏就要做全套，要是戏里的人都不当真，看戏的人又怎么会信？你说的对，挺合适的。你急什么？手都扯红了，跟我去卫生间。疼吗？不疼，你可以快点。好了，出去吃饭吧。刚刚我那是心率过快了吗？今天谢谢管待。进去吧，明早我和老头来提亲。霍渊怎么会亲自送江玉兰回来？明天还要和霍爷爷过来提亲，难道是为了我和司礼？北爷，宴会上下毒的事调查的怎么样了？查出来了，是苏芒下的毒。我就说春药怎么变毒药了，原来是拿错了，看来老天都在帮我。让他！你看看你招惹的都是些什么女人，竟然做出这种上不得台面的事！孙儿知错，已经跟他断了。还好婉仪没事，醒来还帮我们说了好话。你一定要好好补偿人家，尽快完婚。好，其实这次能查出真相，多亏雨兰找回了监控。你找回来的？你在江城的那个学校，我记得是没有这方面的技术课。课外学过一些，这种技术不难。虽然我养母不像顾家富裕，但她也没有亏待过我。你这说的是什么话？觉得我亏欠你了？行了，我们顾家就是亏了雨兰，该补的都得补。这次雨兰在宴会上也表现得不错，回头跟奶奶去挑个喜欢的礼物。谢谢爷爷奶奶。奶奶，今天霍爷爷可能会上门，要下人去准备点好茶吧。你霍爷爷还在医院，今天怎么可能会上门？司礼说霍爷爷的病突然好了，还提前打了招呼，今天要来顾家，肯定是为了我和司礼的婚事来的。霍老头是疼长孙，可也不至于为了你这么个小辈特意从医院跑来表示。这话传出去，别人只会觉得你目无尊长。老爷，霍老爷子和霍二少爷来了，说是来提亲的。爷爷，你看，我说的没错吧？霍兄这是找到三水神医了？没呢，不过机缘巧合下得了些神药，暂无性命之忧了。没事就好，咱们还约着要一起看子孙结婚生子，你可一定要保重好身体。那是当然，我今天就是为孩子们的婚事来的。来人，把提亲的礼品送上来。真是为了暖暖来的，可俩孩子不是都定亲了吗？怎么还要提亲？这个是霍氏13%的股份转让合同，这个卡里1亿彩礼，最后是些房产和首饰，你们看看还缺什么啊？
霍兄在跟我开玩笑吧？我记得当初振华结婚，你也没送这么重的礼啊。况且俩孩子只是订婚，还没结婚，现在送礼不合适吧？霍家觉得合适就合适，江小姐值得这些礼物，我认定的人也不会变。要是还缺什么，你们可以提。江小姐，这些东西都是给江雨林的。霍渊，你是不是搞错了？你和霍老爷子今天不是来替司礼给暖暖送礼的吗？关雨兰什么事？谁说我们是替她来的？怎么可能？江雨兰暖暖，你要是不舒服就回房休息，不要在客人面前失态。霍渊怎么会看上这种乡下来的丫头？不相干的人走了，咱们继续谈婚事。各位对我还有什么意见吗？对，有什么顾虑你们尽管说。我是觉得俩孩子差辈分了，况且还不知道蓝丫头的意见。爷爷，孙女愿意。我们就是等蓝丫头同意了，才敢来提亲。至于辈分，以后阿渊就喊你爷爷，蓝丫头就喊我叔叔，咱俩谁都不吃亏。你早就知道了，怎么不知道跟大人商量下？这是涉及霍家私密，是我请江小姐先保密的，顾总不必动怒。丫头，你想好了吗？我听说霍渊回国的时候，因为新车被追尾，就把肇事司机的手脚废了，行事过于狠辣。爷爷怕你以后会吃亏。顾老爷子，我耳朵还没聋。爷爷，这事我查过，那不是意外追尾，而是有预谋的刺杀。如果有人这样对我，我也不会手下留情。小丫头竟然还调查过我，有意思。既然你都同意了，我们也不好说什么。反正只是订婚，你们再互相了解下，不合适就好聚好散，不要坏了两家的情谊。是，雨兰明白。阿姨，就算雨兰要嫁的是二叔，彩礼也不该比您还高啊！这不是故意打我的脸吗？爸，你是不是老糊涂了？别说江玉兰嫁给老二不合适，就算合适，你也不能给她那么多股份还有钱啊！我的婚事你也配管？嘴巴给我放尊重点，要是不会说话，我可以找人帮大哥教你。霍渊，怎么跟你嫂子说话的？爸只是让你回公司，不是让你做霍家掌权人。爸，你想让他回公司也可以，但他必须跟我一样，从基层做起。我是老了，不是死了。我的公司怎么用人，我的钱和股份给谁，我还做不了主了。爸，我不是这个意思。不是最好。我生病这些日子，多亏了老二照顾我。按理说，他也有权继承家业。爸，你不能这样。你之前说好要把家业交给我的，老二从来没去过公司，下面的人也不会服他呀。难道老头知道我们给他下毒的事儿，动了换继承人的心思？从今天起，董事长的位置先由我担任，你们兄弟俩各经营一家分公司，谁先做到100亿，谁继承家业。我没意见。你呢？霍家产业你比老二更熟悉，要是这你都觉得不公平，那就是怕了。好啊，我跟他赌。不过丑话说在前面，他要是输了，还要移民国外，永远不能回国。可以。霍振华，要不是你这颗老鼠屎搅得霍家家宅不宁，我或许还不会回国。本来我在顾家的地位已经够危险了，现在江雨兰和霍渊有了婚约，以后我嫁过去还要喊他一句二婶，处处都得被他压一头，以后还怎么安稳过下去？
说得好。暖暖，你们不是一家的吗？特警都找上来了，他是不是犯了什么事儿啊？不知道啊，我只听说他以前在乡下隔三差五去警局，具体犯了什么事儿就不清楚了。哇，不会是之前在乡下杀过人吧？战大哥，下次来找我可以低调一些，我不是很想被同学行注目数。雨兰，我和爷爷一直在找你，在队里刚得到消息就冲了过来。当初要不是你，我们爷孙可能早就死在战场上了。我们说好要接你回战家，你怎么就失踪了？我没有失踪，只是找到了亲人，决定回家做个普通人。战爷爷呢？他最近怎么样？雨兰，爷爷终于见到你了。爷爷，你慢点儿，腿都摔骨折了，医生要你好好静养。战大哥，等会儿跟我回家一趟，把治骨折的药带过来。还知道关心我，雨兰，你母亲去世后，我一直在找你，没想到你就藏在京城。听说你找到了亲人，是不是有真爷爷就不要我这个老头子了？以前您在江城养老，妈妈经常把我托付给您照看，在我心里，您比我的亲爷爷还亲。哼，看在你这话的份上，我就原谅你了。快跟我说说，你在京城过得怎么样？这个药每天给战爷爷吃1粒，周末我会再去给他复诊。雨兰，你真的决定以后只做个普通人了吗？这是妈妈的遗嘱，我不想违背。如果你和战爷爷需要帮助，还是可以来找我。那你把这个拿着。这是我战家特制的徽章，你要是遇到什么难处，联系不上我们，就拿这个去军区调人。小姐，老夫人让您去趟她的院子。好，走吧。奶奶要是知道你因为犯罪被特警带走，为了顾家的面子，肯定不会继续留你，跟霍轩的婚事说不定也要吹了。奶奶，听暖暖说你被特警带走了，到底怎么回事？奶奶，来找我的是战家的长孙战武，战爷爷刚回京城，请我过去叙旧。战武请你叙旧？战武可是全国最高军统指挥官，人家整个战家在华夏抗战时期都位高权重的家族，子孙几代战功显赫，现在哪一个不是身居要职？你怎么会认识战家的人？雨兰，你说实话，我也好尽快找人去处理。顾家几代清白，不能断送在你手上。我说的就是实话，这是战家信物，还真是战家徽章。你们是怎么认识的？机缘巧合下认识的。没想到你和战家还能有这样的缘分。之前是我小看了这丫头，哪怕在江城那种小地方，能和老将军混熟，也是她的本事。这荣辱不惊的心性，更是难得。张妈，给我把那个盒子拿来。这个给你，以后多和战家来往，不要让人家小瞧了我们顾家。谢谢奶奶，我有分寸。回去吧。江玉兰不该哭着从院子里出来吗？为什么手上会戴着我一直想找奶奶要的手镯？奶奶，今天妹妹被特警带走，一下午都没回学校，是不是犯了事？你跟同学也是这么说的？孙女没有，是同学们这么说的。我还帮妹妹解释了几句，只是他们不信。是战老爷子找雨兰叙旧，没有犯罪一说。那些乱嚼舌根的同学，你以后离远点儿。是，我一定想办法把这些谣言都压下去，不让妹妹名誉受损。江雨兰居然还认识战家的人，这下奶奶他们更要偏心她了。江雨兰太会迷惑人了，我得尽量阻拦顾家人跟她有接触。
奶奶，雨兰啊，快来，这是你二哥顾南君，他难得放一次假，你们好好聊聊。果然是小地方养出来的丫头，回家就知道跟暖暖争宠，不但非要上同一所学校，还要在婚事上压暖暖一头，见了人也不知道喊，真是没规矩。奶奶，我今天约好了要去看战爷爷，回来了再跟二哥聊。战爷爷就是战天鹤战老将军，你还不知道吧？你妹妹跟战老将军有旧缘，上次特意派人去学校接他叙旧呢。什么？他怎么可能会认识战老将军？奶奶，我知道你心疼他在外流浪多年，可也不能他说什么您都信啊。有什么不可能的？他都已经把战家的特制徽章给我看了，还能有假？你要不信，就跟他一起去。玉兰，看望长辈可不能空手，刚好你二哥对军区熟悉，让他去库房拿些礼品。奶奶，今天可以带二哥一起，但仅限这一次，否则会显得我们顾家人不懂事。你这什么语气？不会觉得我是要借着你攀上战家吧？你放心，我的路都是我自己打拼出来，用不着沾谁的光。是啊，雨兰，老将军那么看重你，你二哥又是军区的少将，认识一下不碍事。走吧。一会儿你要真能进得去，我就在外面等着你。我跟你不一样，不会谄媚人，进去了也没用。不用，一会儿你可以先回去，下午我有约，可能要晚上才回去。竟然真的是战老将军，还亲自来接他，他们到底是什么关系？他是……这是我二哥顾南君，也是军区少将。战老先生好。这么年轻就是少将了，很好，一起进来吧。不愧是老将军，哪怕坐在轮椅上都有种无形的威压。要是江雨郎不承认我跟着下车，好像故意来巴结。江雨兰竟然还懂下棋，面对战老将军也不落下风，这样稳如泰山的心境，连我都未必能做到。你怎么也不让着我点儿？知道什么叫尊老爱幼吗？我小时候你也没让我。战爷爷，你输了，你是长辈，磕头就免了，给我敬杯茶就行。这丫头是疯了吗？竟然让曾经叱咤战场的老将军给她敬茶。对，老奴给公主殿下敬茶。平身。臭丫头，越来越没规矩了。还不是您给宠出来的？那倒是，丫头啊，爷爷就喜欢你这无拘无束的样子。谁要敢给你立规矩，我第一个不答应。传闻在战场上杀伐狠绝的老将军，竟然会对江雨兰这么纵容，他到底有什么本事？这还是那种乡下来的土包子吗？那个南君啊，你也别傻坐着了。你既然是丫头的二哥，又是军中少将，棋艺应该也不错。来，陪老头我下两把。是。今天谢谢你，我虽然无意攀关系，但能结交上战家，对我的前途有益无害。不用，是你足够优秀，战爷爷才会对你刮目相看。况且军队军纪严明，如果将来你能在军队里大展宏图，也一定是靠你自己。他竟然这么看好我，我却因为偏见一直没去关心过这个亲妹妹。没其他事，我就先走了。你们几点结束？晚点我来接你。顾二哥，别担心，要是晚了，我会送雨兰回去的。赶紧放我未婚妻下来吧。好诡异，我没记错的话，霍云以前见我都是叫顾二侄吧？那你们好好玩。为什么突然约我来参加你朋友的聚会？我们刚订婚，这种场合要是不带你来，可能会被有心人做局。那进去吧。走吧，我的未婚妻。大哥好。是哑了还是瞎了？没看见你们嫂子在这儿？嫂子好。
愣着干什么？第一次见面，都敬嫂子3杯。老大，你认真的吗？3杯喝完我就晕了。你觉得呢？我也要喝。小朋友不能喝酒。老大，听说老爷子病痊愈了，是找到三水神医了吗？没有，神医还没回消息。这个什么神医真有那么厉害？废话，富豪乔罗斯丁，你们知道吗？5年前他脑子中枪当场死亡，三水神医刚好去那边度假，硬是用银针把人救活了。不可能吧？你是亲眼看见的吗？我亲眼看见过。上次参加顾家家宴时，有个女人中了剧毒，本来是必死的，却被季家的小姐给救活了。后来我去问过她，她说是有人给她隔空传音教授的解毒针法。我去，这不是三水神医的绝技吗？三水神医也去了顾家家宴，但我查遍了宾客名单，也没发现谁可能是三水神医。后来我又去找了季家小姐一次，她却失忆了。看来三水神医还是不想面试。他一点反应都没有，难道三水神医真的不是他？也是，按照花剑说的，神医5年前就在救人了，那时候这丫头才多大呀？看来霍渊还在怀疑我的身份，三水神医的联系渠道不能再留了。刚才的话题是不是太无聊了？看你一直在玩手机。什么话题？我没注意听。是吗？我们在聊5年前我在国外创业的事儿，那时候你还在上初中吧？嗯。没出国去玩吗？没钱。那真是可惜。你那时候要是出国了，说不定我们能早点认识。你认识初中生想干什么？你这么看我干什么？我不是变态。走吧，小朋友，送你回家了。回去记得早点睡，别一直看手机。兰儿，你要记住，木秀于林，风必摧之。妈妈走后，你一定要藏起自己的身份，当一个普通人。好，我答应你。妈妈，你放心，以后再也没有三水神医了，只有顾家的江雨兰。霍总，三水神医的账号注销了。这么巧，今天下午才说起三水神医，晚上对方就注销账号，真的只是单纯巧合吗？雨兰，快来，坐二哥这儿。怎么突然对他这么好？这才多久啊，大哥和二哥就都被他收买了。今天周末你们都有什么安排？莫阿姨邀请我去参加茶话会，听说京城的世家夫人、小姐都会去。雨兰呢？我去同学家参观药田。下午回来吗？要不要跟大哥一起去野炊？可能来不及。大哥，去哪里野炊呀？我下午早点回来，你带我去吧。算了，你又不喜欢爬山。那你就别去了，在茶话会上多认识点人，将来对你有好处。我知道了，奶奶。雨兰，今天家里用车的多，要不要我开车送你去同学家？我9点出门，二哥要是方便，就麻烦了。二哥，咱们都好久没一起聊天了，要不让刘叔送妹妹，你送我吧。暖暖，别无理取闹。你二哥想送谁就送谁，哪有你这样抢哥哥的？雨兰才回来不久，她更需要跟哥哥培养感情。暖暖以前挺懂事的，怎么现在哪儿都有她？好像故意在跟雨兰抢一样。奶奶说的对，我今天送雨兰。你要是不想要司机送，就要霍斯里来接你们。雨兰，以后暖暖要是再像今天一样跟你抢哥哥，你也要表个态，不然他会变本加厉的。你们又不是东西，为什么要被抢？这话好像是没错，可听起来怎么像在骂人？二哥，加速！
什么情况？有人劫持了司机，手中拿的是920。你确定？车上有个大概200斤，身高约182，满脸大胡子，耳朵上包扎着纱布的人，应该是他们的头。说，你的下家到底还有谁？大毒泡老鼠。注意注意，老鼠在就医时劫持了一辆出租车往怀化路逃亡，周围的警员请协助抓捕，其他警力正在赶来的路上。小妹，你坐稳了，我必须去追他，要是害怕就闭上眼睛。玉兰，车子防弹，只要你不开锁，外面是打不开的。一会儿你乖乖在车上待着，千万别下车。难道只能眼睁睁看这个大毒枭跑了吗？雨兰怎么可能在800米外击中老鼠？周围肯定还有其他人。雨兰，刚才真的是你开的枪吗？你怎么会用枪？枪法还这么好？是战爷爷教我的。怪不得战老爷子枪法卓绝，教出来的徒弟也是神枪手。有机会跟二哥比试一下。好。他被射中心脏，恐怕活不了了。可惜还有线索没审出来。他还没死，太神奇了！子弹正中心脏，竟然还有气，简直是医学奇迹！刚才有机会救老鼠的，除了我，就只有雨兰了。可他怎么会有这么厉害的医术？雨兰，你下午怎么没打电话要我去接你？下午家里司机有空了。这次活捉老鼠，队里说我立了大功，要给我升衔，但其实这都是你的功劳。一家人荣辱与共，不管谁立功都一样。你说的对，我们是一家人。可二哥之前却冷落了你。这个礼物给你，是赔罪也是感谢。看看喜欢吗？这不是春季限定款吗？二哥，你怎么知道我最近想买这个包？看在你给我买包的份上，我就不生你的气了。这是我买给雨兰的。暖暖怎么变得这么不懂事了？明明什么都不缺，还总爱跟雨兰抢东西。可我也想要啊，二哥，你有了亲妹妹就不喜欢我了吗？暖暖，我这是第一次给雨兰买礼物，以前我给你买过不少东西了，你就非要跟她抢吗？走吧，雨兰，我送你回去。看来顾家的人是指望不上了，绝不能让江雨兰再去霍家压着我。北野，今晚希尔酒店会举办一场大型商业峰会，你替我去吧。好。爸，我也想去。你去干什么？你又不懂这些，今晚到场的都是大人物，你还是乖乖在家陪你妈妈吧。爸，我都快毕业了，
以后也想进公司帮帮你和大哥吗？就让我去熟悉一下，我懂分寸的。让北叶带他去吧。暖暖从小在我身边长大，我相信他懂得分寸，不会冲撞了别人。那好吧，北叶，到时候带你妹妹一起去。雨兰，你想去吗？雨兰去干什么？这些事儿她又不懂，带暖暖去就够了。你还要谈生意，两个妹妹照顾不过来。可是，大哥，你们去吧，我在家看书。那好吧。暖暖，你先在这儿坐会儿，我去那边跟林总谈谈。好，大哥，你放心吧，我不会乱跑的。这种场合霍渊肯定会来，男人都是下半身动物。我要是让霍渊睡了其他女人，江雨林就算忍辱嫁进霍家，也要低我一笔。江雨兰也来了，好啊，那你就亲眼看看你未婚夫是怎么躺到其他女人床上的。江女士您好，霍先生要我转告您，他身体不舒服，今晚就在酒店住下了，你可以联系他的司机送您回去。他在哪个房间？抱歉，这是客人隐私，不方便告知您。我是他未婚妻，也不方便。那应该可以。霍先生在802号房，这是房卡。谢谢。霍渊，小丫头，你被人下药了。你找死！解药。顾暖，是顾暖给我的喷雾，我没有解药。你在这儿等着，我去给你找解药。先别走。小丫头，你能不能什么？你能不能先去前台装盆冰水泼在我身上？我身上太热了，很难受。不用那么麻烦，我现在可以帮你。不用，你赶紧走，快走！这种事不用你帮。还有，以后再遇到这种情况，也不准随便帮别的男人，知道吗？你是不是想多了？什么？我说的帮你，是这样。你是三水神医？是，不过很快你就会忘了。好好睡一觉吧，睡醒就都忘了。醒醒，霍渊呢？你怎么在这儿躺着？霍渊，你还好意思说你那什么破药啊？根本迷不到他，我差点被他掐死。那你没把我供出来吧？我也是被逼无奈，我要是不说，肯定会被他掐死的。他要是找你麻烦，可赖不上我。没用的东西！阿姨，您一定要救救我！我也是为了帮您和叔叔，才会给霍渊下药。他现在知道了，肯定不会放过我。真的吗？那我等您的好消息。喂，我马上过来。怎么办啊，蓝丫头？
霍元现在还没找到。您别急，先告诉我怎么回事。霍元前天晚上睡在希尔酒店，昨天没回去吗？没有啊，我查看了从希尔酒店到他家的沿途监控，才知道他的车在这条路段突然失控掉下山崖了。警察上来了，警察先生，我孙子找到了吗？我们在山下发现坠毁的汽车，车上只有已经死亡的司机。另外，我们还在车上发现了打斗痕迹，初步判定是霍先生和司机发生了矛盾，在打斗过程中车子意外坠崖，司机因为在前面当场死亡，霍先生不在车内，大概率还活。司机跟他好几年了，怎么会？霍叔叔，你先回去调查这件事，霍元交给我，我一定带他回去。好，爷爷信你。借我一支枪。去那边看看，地上有血迹，他肯定跑不远。停车。霍先生，您别怪我，他们绑架了我的妻儿，我也是被逼无奈。停车！伤口一直在流血，再这样下去，可能要昏迷了。要是真的出事了，也不知道小丫头会不会给我守寡。大哥，不会出什么事吧？狙击手和出口处埋伏的人怎么都没声音了？先别管他们，霍元肯定在附近，咱们分开找。只要杀了他，下半辈子就不愁了。小丫，真的是你？是我。你头上的伤口没包扎对，才会一直流血。我帮你重新包扎一下。谁让你来这里的？我要是不来，你现在可能已经被发现，死在这里了。那就让我死，我好歹活了30年。你呢？一个还在上学的小丫头，到底是来救我，还是来给我陪葬的？我死了都不安生。你最好一直保持清醒，看清楚我这个小丫头怎么救你这只老牛出去。不是你，报复心这么强。低头。江玉兰，其实刚才看到你，我很高兴。别说话了，你好吵。小，霍叔叔，查清楚了吗？根据那几个杀手的口供，穆雪清的弟弟穆光伟就是主谋，但这肯定跟那四亲俩脱不了关系。我已经派人去喊他们了。爸，阿渊没事吧？有没有事你心里清楚。爸，这事我们真不知情，都是穆光伟这混蛋背着我们干的。警察办案也是要讲证据，只要穆光伟认罪，这事儿就赖不到我们头上。好，跟你们没关系是吧？那我现在就改遗嘱。
只要你们兄弟有一方死了，我就把霍家产业全部捐献给国家。爸，你疯了！哼，你最好祈祷你弟弟没事。枪伤的位置非常凶险，好在当时处理得当，病人已经没有生命危险了，但还需要静养。没事了，阿渊没事了。蓝丫头，这次多亏了你，你简直是我们霍家的大恩人。吉人自有天相，我只是顺天而为。要不是这小贱人横插一脚，霍渊现在肯定死定了。既然你这么爱管闲事，那我就先把你撂了。小心，发烧了。雨兰，你有没有受伤？我没事，中枪的是你，还是我把你背出来的？这么厉害，那你想要什么奖励？我又不是小孩，要什么奖励？不想要奖励，你为什么以身犯险的来救我？早知道你这么啰嗦，就不救你了。我看看伤口。不用。蓝丫头，你守了一夜了，回去休息。哎呦，我什么都没看见。我先回去了，顺便叫霍叔叔进来。当初是谁说的啊？她一个小丫头，我比她大了一轮，差着辈分，我又不是恋童仆，怎么可能娶她？现在呢，脸疼不？老头，你要不想我死，就少说正事两句。这次暗杀跟霍振华脱不了关系吧？是穆光伟雇的杀手，但他把罪全揽下了，暂时还动不了他们夫妻。没关系，这些都是他们的催命符。怎么办啊，阿姨？霍渊这次没死成，肯定会报复我们。怕什么？无凭无据的，他就算想报复，又能怎么样？这次的事儿都怪你那个妹妹江雨兰。既然现在动不了霍渊，就先把他给处理。您说的对，可他认识不少大人物，恐怕没那么容易处理。阿姨，你有什么对策吗？暗网，听是听过，就是没有渠道进去。只要有钱，哪里都能进。在那上面找的雇佣兵跟普通杀手不一样，除了暗网创建人黑客 L， 没人能知道我们两边的信息。亲家母，我今天请你和孩子们一起来度假，是想跟你解释下，霍渊的事儿是我弟擅作主张，我们完全不知情。这样吗？当然，我们经营霍家这么多年，他霍渊就算再厉害也比不过，哪需要干这种被人诟病的事？就算赢了，也赢得不光彩。你放心，老爷子本来是动了退婚的念头，但我和暖暖都觉得这事儿跟你们没关系，没答应。暖暖是个好孩子，就是雨兰。不过她毕竟是你的亲女儿，不管将来我们和霍渊怎么样，都不会为难她。这孩子目光短浅，我劝也劝不听，以后就知道后悔了。是啊，他要不是目光短浅，怎么会帮霍渊呢？既然他自己放着好日子不过，就别怪阿姨心狠手辣了。大哥，怎么一个人在这待着？是不是跟霍斯里一家来度假不开心？你要是想回去，大哥陪你一起。没有，这里风景挺好的，我就是喜静。那要不要荡秋千？大哥推你。大哥，听司礼说附近山谷有个水潭，里面还有锦鲤呢，我们一起去看看吧。你想去吗？不去的话，大哥就留下来陪你荡秋千。
去看看吧。哇，这就是那个有锦鲤的水潭吧？司礼，莫阿姨找的这个度假区风景真好。雨兰，你站到那边去，大哥给你拍几张照。好。真好看，不愧是我妹妹。司礼，大哥眼里只有妹妹，我不想在这儿了，你带我去其他地方看看吧。好，我带你去山上，也帮你拍照。搞什么？不是他们闹着要来的吗？算了，雨兰，不管他们，我再给你拍几张照。好啊，不过我有点口渴了。那你在这儿等着，大哥回去帮你拿水。喂，南君，雨兰可能被绑架了，你赶紧跟战家说一下，请他们帮忙找人。人带来了，贝斯，直接杀了吗？你就是江雨兰，你看起来好像一点都不害怕，连自己绑架的是谁都不清楚，就敢随便抓人，不怕辉佑被踢出佣兵榜吗？你怎么会知道我们的代号？茶不错，在我喝完之前，你们还有机会逃走，否则你们就留在华夏监狱里吃馒头吧。小丫头，既然你知道辉优，应该也知道我们手段有多狠。不想吃苦，就老实交代，你到底是谁？你猜？你信不信我先打断你的腿？不好了，贝斯，战家的私人战机朝这边飞过来了。小丫头，你就不怕我现在就杀了你吗？你觉得是飞机快还是我的枪快？知道太多对你没好处，只要告诉我是谁找的你，说了我就放你们离。小丫头，你真以为我们不敢开枪吗？你搞清楚，是我们绑架了你，你凭什么放我们离开？闭嘴！都给我把枪放下！身体动不了，他是什么时候给我下的药？我竟然一点没察觉，这丫头绝对不简单。江小姐，我们也是收钱办事，至于雇主的信息，我们这次是通过暗网交易的，只有黑客 L 能查到。走吧，再晚就来不及了。我看看，受伤了吗？二哥，我没事儿，就是来喝了杯茶。怎么回事？是谁绑了你？我心里有个猜测，还需要验证一下，先回去再说。不可能，他怎么会毫发无伤的回来？是真的，莫阿姨。现在怎么办？要是查出来是我们雇佣兵去绑架他，那……别怕，我不是说了吗？除了暗网创建人黑客，家人不可能查到咱们头上。那就好，只是这次便宜江玉兰了。我刚接到你被绑架的消息，有没有受伤？我没事，霍渊，我没你想的那么脆弱。这款手机即使没网也能打电话，还有定位功能。下次再出这种事，我就可以第一个找到你。又这么看我干什么？我平时不会看你定位。谢谢。这次的事你受我连累，我一定会给你一个交代。好。
你出院了？嗯哼，这次可是医生允许的。上车吧，我带你去见个人。见谁？一会儿你就知道了。穆雪清。对，他不是喜欢绑架人吗？那我就以其人之道还治情人之身。你不怕被人发现？放心，霍振华这会儿忙着和情人私会，没空管。霍月，你竟敢绑架我！你知不知道这是犯法的？原来你不是法盲，那你买通雇佣兵绑架雨兰，指使你弟买凶杀我，就不犯法了？胡说八道！江雨兰被绑架跟我有什么关系？我哥找人杀你是他自己的主意，你别血口喷人。看清楚，这是通过你在暗网上的 ID 号破解的 IP 地址。监控显示，当天的这个时间点，只有你在这里用电脑。不可能，除了黑客 L， 没人能通过暗网的 ID 号破解 IP 地址。你肯定是故意炸我的。你能花钱买凶，我难道不会花钱调查？你想怎么处置他？明的、暗的，都可以。依法处置。小朋友还是太善良了，不过也对，处置这种人只会脏了你的手。让白潇带着他的顶级律师团队准备干活。是。别！你们不能报警！玉兰，阿姨错了，只要你别报警，阿姨就补偿你10亿，恢复你和司礼的婚约，可以吗？霍司礼，他配吗？我什么都不缺，只要你坐牢，得到该有的惩罚。小贱人，你不得好死！我就该直接找人杀了你！霍渊，你抓了我，你也犯法了！别以为只有你有律师。嘴巴这么臭，是该长长教训。走，带你去吃饭。妈，你这是怎么了？我脸上有脏东西吗？没有，我只是在等你问我。问什么？你就不好奇我是怎么找上黑客 L 的？不是用钱吗？黑客 L 要是贪财，恐怕早就累死了。那或许是他随机抽人帮忙，你运气好就帮你查了。这倒是有可能。遇见你之后，我运气确实越来越好了。小朋友果然是福星。不管你有多少身份，我都会一直站在你身边。你想做普通人，那我就陪你做普通人。来，庆祝一下，穆雪清已经被拘留了，不久就会受到应有的惩罚。霍振华不会管他吗？当然会。穆雪清知道他不少秘密，他不敢。不过有白潇的律师团队在，只要你坚持起诉，他就出不来。那再庆祝一下，等霍振华也进去了，你和霍叔叔就能顺利拿回霍家产业了。等拿回霍家产业，我和小丫头的婚约还能作数吗？你妈都被拘留了，你还有心思睡觉？我就是为了忙妈的事一晚没睡，才会累得在沙发上睡着。你呢？我妈被抓走的时候你在哪里？我不是在出差吗？现在不是追究责任的时候，我们必须尽快把你妈救出来，不然一切都完了。怎么救啊？二叔找了顶级的律师团队，我们根本打不赢官司，除非江雨兰亲自撤诉。可他连补偿都不要，就要妈坐牢，
这事交给顾暖去办，顾家不是偏心他吗？他要想当我霍家的儿媳妇，就必须让江雨兰撤诉。暖暖，江雨兰要是不撤诉，我们就只能退婚了。我们好不容易在一起，你也舍不得吧？当然舍不得。司礼，你放心，我一定想办法让她撤诉。我这辈子非你不嫁。我也非你不娶。绑架的事我也参与了，就算不是为了婚约，我也一定要让江雨兰撤诉，绝不能让她毁了我的人生。妹妹，穆阿姨这次只是一时冲动，你看她在拘留所都关好几天了，也算受到了惩罚。你就看在我的面子上撤诉吧。你在我这儿有什么面子？好，就算你不顾我的面子，爸妈的面子你也要顾吧。别人要是知道他们有个坐牢的亲家，你要他们脸往哪儿搁？你们只是订婚，又不是结婚，只要你和霍斯理退婚，他们的面子不就保住了？爸妈，我有事找你们，可以进来吗？暖暖，我们睡了，有事明天说吧。他夹在中间肯定难做，我们这样是不是太偏心了？我们要是管了才叫偏心呢。穆雪清算计雨兰的时候，考虑过两家的关系吗？大不了就让暖暖跟他们退婚，我的女儿还愁嫁不去？可暖暖和司礼感情那么好，要是让他退婚，肯定会伤了他的心。那你就不怕寒了雨兰的心？暖暖失去的只是爱情，雨兰可是差点没命了。雨兰到底是咱们的亲女儿，若是哪天顾家出事了，血缘关系跑不掉。至于暖暖愿不愿意帮忙，就全凭良心了。暖暖是我一手带大，不是那种没良心的人，反而是雨兰，她背后有人撑腰，遇到事儿了不一定会和我们一条心。那要不咱们做个测试？是就是，要是暖暖通过了测试，你就要让雨林撤诉。行。江雨兰油盐不进，爸妈也不见我，家里其他人的心早就偏向江雨兰了，还有什么办法能让她撤诉？新的贸易制度下来了，公司60%的生意都受到了阻碍，顾家很有可能面临破产。从今以后，你们的零花钱就先不发了。新贸易制度下来，公司最多10%的产业受影响，不至于破产。爸为什么会这么说？你们放心，危机只是暂时的，只要咱们一家齐心协力，一定会渡过难关。不过这事儿你们千万不要向外界透露，否则股民躁动会造成股价变动，到时资金链不足，对公司就是雪上加霜。爸妈，零花钱是小事，咱家的未来才是大事。你们放心，我一定好好上学，争取早日工作，为家里分担。我会一些金融知识，可以去公司上班。现在海外机会很多，正适合开拓新的市场。没想到小妹对市场这么了解，一句话就说到了点子上。这确实是破局之法，不过你还小，不能因为公司的事情耽误学业。这事儿还是交给你大哥去做。新政策加上升级版的贸易新规，确实会引起大动荡，反之就麻烦了。事情就是这样，你不要说漏嘴了。其实我发现小妹虽不喜与人深交，但也分得清是非。反倒是顾暖，最近一门心思想着霍家的事。话不能这么说，霍家发生这种事，暖暖不但没想着撇清关系，还到处找人帮忙，不正说明她重情重义吗？她这还没嫁过去呢，就这么上心婆婆的事情。您猜，如果哪天遇到难处，在你和婆婆中间，她会选择谁？好了，总之这件事一定要保密，不要真的影响了公司。喂，霍叔叔，我有个主意，或许可以救穆阿姨。你说。我爸说因为贸易新规，公司搞不好要破产。要是这时候您能出手帮我们，他们肯定会对江雨兰施压，让她撤诉。暖暖啊，这事儿先容叔叔想想。晚点给你回复。好。霍叔叔是我未来的公公，我这应该不算泄露给外人，他肯定不会害我和顾家的。
不好了，爸，咱们家破产的消息上热搜了，股民躁动，现在网上全是负面消息。怎么会这样？是谁走漏了消息？靠啊！怎么了，爸？国家颁布了升级版的贸易新规，要是消息没有泄露出去，或许我们还有机会挽救。但是现在股价变动，顾家可能真的要破产了。喂，霍叔叔，您考虑好了吗？是啊，暖暖，你帮我约你母亲出来吧，咱们吃个饭，聊聊合作的事儿。好啊，那要不要叫上我爸和江雨兰？不用，江雨兰现在还有霍元撑腰，你妈明事理，这事儿我先和你妈聊，要她去说服江雨兰。妈，我正想找你呢。霍叔叔说可以帮顾家度过这次难关，不过在这之前要跟您谈一下莫阿姨的事儿。我们家要破产的事儿上热搜了，是不是你走漏了消息？我没有，霍叔叔是看了新闻才主动来找我的，我谁都没说。那看来就是你妹妹走漏的消息了。走，我先跟你去见见霍振华，看他要怎么帮忙，回来再找江雨林算账。亲家，咱们明人不说暗话，你准备给顾家投资多少？只要能帮助顾家度过这次难关，雪清的事，我一定让雨兰测速。你还真是异想天开，顾家都要破产了，那么大的窟窿，我怎么可能帮你们填？那就没什么好谈的了。亲家别着急，只要你打电话让江雨兰测速，我马上派人送你过去。你敢软禁我？别说的这么难听，只要江玉兰撤诉，咱们还是好亲家。叔叔，你这是什么意思？这不是咱们之前商量的。暖暖，顾家虽然要破产了，但看在你透露消息给我的份上，我可以认你当儿媳妇。这种时候知道该怎么做吗？是你把消息透露给霍振华的，热搜也是他弄出来的。妈，我也是想帮你们，您就听霍叔叔的，给江雨兰打一个电话吧。顾暖，这10几年，我不缺你吃，不缺你穿，把你当亲女儿一样疼。哪怕雨兰回来，也一直偏心你，你为什么会胳膊肘往外拐？要怪就怪你们把她找回来了。我再怎么努力，也比不过你们的血缘羁绊。你迟早也会站在她那边。我多为自己铺一条后路，有什么错？够了！我不想听这些废话。现在立刻给江雨林打电话，否则别怪我不客气。想用我威胁我女儿，你做梦！做梦！霍叔叔，我来打电话吧，咱们不能浪费时间了。也是。喂，江玉兰，你要想妈没事，就立刻撤诉。妈在哪里？想知道就撤诉啊！你仔细想想，到底是妈的安危重要，还是你出气重要？顾暖，你敢联合外人绑架妈？顾家真是白养你这么多年了！大哥，少说废话，赶紧让江雨兰撤诉，不然就等着给你们母亲收尸吧！你马超，霍振华，仅凭你一面之词，我们怎么相信？来，想挨打就要你女儿撤诉。雨兰，我不是个好妈妈，你不用管我，我就不信他真能杀了我。不是我能杀了你，但折磨人的法子我多的是。霍振华，你个老畜生，你敢动我妈，我要你好看！不要伤害他，我可以撤诉。突然改主意了。要想你妈回去，不止你要撤诉，霍渊还要放弃继承权。霍振华，你别太过分！霍渊还没和雨兰结婚，怎么可能会为了我妈放弃继承权？好，
我都答应。玉兰，霍渊真的会为你放弃继承权吗？放心，我想好对策了。妈，我马上叫私人医生过来。顾暖人呢？孝女竟敢联合外人算计家人，真是白疼她这么多年了。别跟我提这个白眼狼。爸妈，这次的事儿你们也知道了，把顾暖从族谱上除名吧。不是亲生的，到底养不熟。不过早点认清了也好。您先擦点药吧，明天就会好了。对不起，雨兰，妈妈不该把对你的爱和亏欠转移到顾暖身上，更不该在你回来后还偏心顾暖，疏远你。我真的错了，你可以原谅妈妈吗？没关系，我从小获得的母爱并不比顾暖少，也曾有一个很爱我的妈妈。我从未因母爱缺失怨恨过您，更谈不上原谅。她说着不怨我，却是连让我弥补她的机会都不给。难道这辈子我们母女俩的感情缺口永远都补不上了？你好好休息，我还有事要出去一趟。慢慢来，玉兰是你亲生的，肯定不会埋怨你。他是不会埋怨我，可他也不再需要我了。他对我们早就没了期待。他可以不原谅我，但我一定要用尽余生去爱他，对他好。爸，霍渊都放弃继承权出国了，当着各位董事的面，您赶紧签了这份股份转让书吧。以后公司交给我，就可以安心在家养老。安心养老？我要是真签了，还有没有命养老都不一定。您这是什么意思？意思就是公司不可能交到一个弑父杀弟、挪用公款的人手里。大哥，你出局了。霍渊，你不是放弃继承权出国了吗？当然是骗你的。对付你这种小人，没有必要讲诚信。霍先生，您涉嫌毒害亲生父亲、买凶杀害亲弟、挪用公司找款等多项罪名，请您跟我们走一趟。我没有，你们有什么证据？这就是你要的证据。干什么？这里可是警局门口，你们还想绑架我啊？你给我吃了毒药！它只是一颗糖。对，现在把你和霍振华的罪行都交代出来。贱人，你敢背叛我！我没有啊，我怎么可能会主动交代？这个视频肯定是假的，是做的。视频经过鉴定是真的，除此之外，你还用个人账号转发了文件证据给霍渊先生。不可能，不是我做的，我肯定是中招了。我要去寺庙，我要去拜佛。可惜啊，佛不渡恶鬼。小丫头，走路怎么总是不看路？在想事。你怎么来了？霍振华和穆雪清被抓了，老头说你是大功臣，要我来请大功臣回家吃饭。改天吧，我要先回家找大哥解决顾家的难题。其实只要你一句话，我就可以帮顾家。你要是相信我，现在可以大量购入顾家股票，我保你稳赚不赔。好，我怎么会不信？亲眼看着你治好了爷爷的病，把我从危险弥补的山谷中救出来，被绑架后毫发无伤的回来，这一切的一切，都不是一个普通女孩能做到的。爸妈，我错了，我不嫁霍斯里了，你们让我进去吧。我以前犯错，你们都能原谅我，这次可不可以也原谅我？我真的知道错了。之前原谅你，是因为把你当女儿，可当你为了一己之私，联合外人威胁我的时候，我们之间母女情分就断了。你走吧，顾家的族谱上已经没有你的名字了。雨兰回来了，妈给你炖了甜汤，要不要去尝尝？好，大哥在家吗？
我有事跟他谈。他在书房，公司的事情我们还得找找办法。你怎么来了？听说霍振华和穆雪清都被抓了，这下你可以安心和霍渊约会了。大哥，现在不是谈这些的时候。小梅严肃起来，还怪吓人的。公司前段时间不是在研究无人机这个新兴产业吗？如果短时间内做好这个产业，顾家或许还有救。是可以，但我们遇到了一些技术难题，只有进了国家保密研究机构的无人机专家才能解决。这些人顾家全盛期都请不来，现在更别谈了。我知道了，这些专家有具体的名单吗？要名单干什么？我去帮你请他们，只要解决这个问题，顾家不但会起死回生，还能更上一层楼。你说的没错，但是你确定能请得动他们？不试试怎么知道？顾总，好消息，有人大量购入顾氏股票，暂时稳住了股价，至少短期内咱们的资金链不会断。太好了，现在只要小妹请得来那些人才，顾家就……我也是异想天开了，小妹怎么可能请得来？喂，你好。什么？陆国远？您真的是华夏无人机工程院士陆国远先生吗？当然欢迎。好，非常感谢，明天见。总，您怎么了？我妹妹竟然请到了那些专家，顾氏有救了，不会破产了。小妹怎么会这么厉害？她还有多少我们不知道的事？小小年纪起就能做得这么厉害，又会不会吃了很多苦？这次顾家能渡过难关，多亏了雨兰。你们以后要好好对她，别让人欺负她。放心吧，爷爷，以后京城谁敢欺负妹妹，就别想跟顾家做生意。有我在，谁敢欺负雨兰，先问问我的枪答不答应。小妹，我刚参加完绘画比赛回来，最近发生的事我都听说了，才知道以前看走了眼，还说了你那么多坏话。三哥对不起你，自罚一杯。你还年轻，心性不稳很正常，以后遇事要自己多判断，否则还会吃亏。好，小妹说话的语气怎么比爸妈还老成？雨兰，我们亏欠你的实在太多了，这辈子都弥补不了你，但我们会努力成为你值得信任的后盾。雨兰，马上就要到你生日了，这次妈妈一定给你办一场最盛大的生日宴。那就连同和霍家的订婚宴一起办了吧。到时候再说吧。妈妈，你看到了吗？我有了新的家人。我一直遵循着你的遗嘱，可我还是很想。顾家不是没事了吗？又在想什么？他们要给我办生日宴，想让我们的订婚宴也一起办。可你已经拿回了霍家产业，是不是可以取消婚约了？是啊，那就等你生日宴那天，由你亲自宣布解除婚约吧。小丫头，还真是用完就丢啊！可是怎么办？我好像离不开你了。感谢大家抽空来参加小女的生日。现在有请我的宝贝女儿江雨兰来跟大家打个招呼。雨兰，生日快乐！大家好，我是江雨兰，感谢大家今天能来参加我的生日，希望大家玩得尽兴。等一下，蓝丫头，那个霍渊，你不是还有话要说吗？对，还有件大喜事要通知大家。你来说吧，我怕说出一些不该说的话，会让你生气。小丫头，如果你真的不想和我走进婚姻，我会尊重你的决定。还有件大喜事是，今天我要和霍渊霍先生正式订婚了。你是认真的吗？我答应过养母，要做一个普通人，好好读书，好好嫁人。她曾经和我说，我将来要嫁的人，不需要是我多么爱的人，但一定要是我足够信任的人，可以交付后辈的人。而你，
就是那个人。未来我也会试着爱上你。好，小丫头，我会努力让你爱上我。心跳有点乱，呼吸的交换，心中急欢，感觉像晕船，天旋地转。兰兰，现在我可以吻你了吗？给我一个吻，可以不可以？吻在我的脸上，留个爱标记。给我一个吻。